時間春秋末年，地點楚國城門，人物晏子，楚國接待使者的人。背景齊國為了聯合楚國共同對抗強大的晉國，委派晏子作為使者訪問楚國。莫啟，晏子向城門走去，城門口站着一個接待他的人。接待的人趾高氣揚地擋着去路。且慢！指着城門旁的小門，你就從那個洞進城吧。對你來說，相信已綽綽有餘了。晏子瞄了那小門一眼，神色自若地：啊，從這個狗洞進去嗎？故意停了停。先生，出使九國才會從九門進去啊。那麼請先生問問楚王，貴國是人國還是九國呢？接待的人一時語塞，立即召來另一個侍從，耳語一番後，侍從就離開了。不久，侍從回來傳楚王命令，開門迎賓。晏子昂首闊步入城，進見楚王。幕下，地點楚國宮殿，人物晏子、楚王、朝臣。莫啟，楚王坐着，晏子面帶笑容，大大方方地拜見楚王。楚王傲慢地瞅了晏子一眼，冷笑一聲：哦，難道貴國沒有人才了嗎？晏子嚴肅地：大王何出此言？敝國人才可多啊！單是首都臨淄就有300條街巷，只要人人張起外衣的長袖，便頓時遍地成蔭。只要大家一揮汗水，便如同降雨一般。街道上的行人多得摩肩接踵，大王怎麼說齊國沒有人才呢？楚王板着臉：既然齊國人才濟濟，怎麼齊王會派你這樣的人來呢？晏子笑一笑，拱了拱手：這大王就有所不知了。敝國有一個規矩，出使上等的國家，便派出上等的使臣；出使中等的國家，會派出中等的使臣；而出使下等的國家，便自然派出下等的使臣了。英明的齊王知臣下最不中用，所以就派臣下出使貴國了。說罷，故意笑了笑。楚王聽後，心裏悶着一口氣，只好假裝若無其事地陪笑。幕下，地點楚國舉行宴會的宮殿，人物晏子、楚王、朝臣、士兵、犯人。莫啟，楚王設宴款待晏子，剛巧有士兵押着犯人從堂下走過。楚王收起笑容，故意大聲地：給本王停下來！那個囚犯是哪國的人？他犯了什麼罪？士兵大聲地：稟告大王，這個犯人是齊國人，犯了偷竊之罪。楚王望着晏子冷笑：哈哈，齊國人怎麼這樣沒出息？竟然喜歡偷竊呢？一旁的楚國眾大臣洋洋得意地、誇張地笑起來。晏子面不改色地站起來：大王，小人聽說淮南的金骨樹結出的骨子又大又好吃，可是把它們移植到淮北後，
就只能結出又小又苦的骨子，這都是水土不同之故。滿懷自信地，同樣的道理，齊國人在本國勤勞守法，但到了楚國卻當起強盜來，相信也是兩國水土不同的緣故吧。楚王收起傲慢面容，笑着說：本王原想跟先生開個玩笑，沒想到反而自討沒趣了。幕下